然后接下来我们要进入这个 PRO 最难的深海朋克。好，感谢哲伟斗内考驾照喽，各位支持起来，感恩大大。好了，我们先看一下落差多大。而且我到现在手还是很痛哎、欸，因为那一天的副作用真的太强大了，跑到手很痛。我要浪起跑。哇，好慢哦！这速度忽然觉得又好慢哦。哇靠，这个有点远哎！我先认一下跑法是不是这样跑？那鼠标在做坏事啊！这样离远一点。蓝喷，哇，狙狙啦！好，这次可以。单圈44.0，好像不太。哎，没单喷到。哇哟，这个家伙太神了吧！我现在少花一颗气，所以我们赶快绕跑。我干，他咬我好紧哦。这边会被拉近。哎、欸，跑法一样啊！啊，天哪，妈，你看，哎，敲他，我早就赢了，我就不用跑那么辛苦了，某一个弯把他敲掉就结束一切了。他会出一个是可以真实的 AI 可以敲人的、啊。好了，我讲看话，应该是不太可能。啊！我知道，我好像太早开了。哇！你有看到吗？我飞他，我飞的比他高一格。那路线学我啊，哭啊！过去一下，拜托！哭啊，没单喷到！啊！那个单喷的好伤啊！操！没机会跳叉了，他好像没有失误哎、欸，后面这个弯。
哦，干，手好痛哦！等一下，手有点痛。哎呀，这场懊恼，跑到那边的时候手太痛了。中间，哦呦呦，吓到！哈哈！哎，我最快一场43.36，靠！蚊子出没啦！等一下，我先解决它，不然我觉得它关键会被它骚扰。碎啦，见血啦！哎、欸，白痴哦、喔！你怎么去撞柱子？干，拼了拼了拼了！啊，没有踩到那个轮齿轮。哎呦，空包弹啊！不行，好像到外面。哦，左边开弹器弹完再拉段位回来，不能立刻拉，因为那个速度太快了，立刻拉会掉下去。懂了懂了，那边有好几个弹点呢。拜托让我过！有了有了有了，过了！我的妈咪呀，快他0.1秒！哦，他后面那个弹的好快啊！终于过了！啊，我终于过了！感谢各位，感谢各位持续陪我到现在，不然的话我真的过不了。真的非常感谢各位，哇！我跑了几个小时啊，手已经快麻掉了，终于过了啦 ！OK， 啊，我们终于考过驾照了。这个对自己来讲是一种挑战啦，因为对自己是一个未知的挑战。因为这张地图我本来就不是很会玩，然后这个就是完全是靠大家耐心跟我一起摸索。然后我也非常感谢大家给我很多建议啊，有尝试的练，但是一直用不出来。不过最后终于。通过了，感谢各位。好了。